方宇参会同只客家麻犬计，而且讲。我有时要觉得啊，我啲客家人啊，好吃是好吃，我为中心嘅。我就问佢啊，做咩呢？佢就讲：，你看我哋嘅亲父就知道啦，系妹仔、阿妹、系男仔、阿哥。你看而家广东人系男仔、靓仔，系妹仔呢、靓妹。啊，不管佢生到靓唔靓，起码听起来舒服嘛。客家话系咩？系乜嘅攰？不管佢认识唔认识，一来就系阿妹，系攰蛋嘅咩？我老人好熟啊。再看下我的客家山歌，就更加霸头了。一开再就喊阿妹过来，我亚太人隔十条沙啊都听到几把声出，会很霸下。你看人家广东男仔说话嘛，都是斯斯文文，喺边昆虫听人唱下歌仔，真咁甜甜咁样讲。你知唔知道我真的好中意你啊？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？啊！啲客家佬就唔同咯，一看对眼啊，就问阿妹：你话乌龟有脚吗？索你有路吗？也冇你大龄人阿妹就中唔中意，不过三七二十八，单刀切入。唐氏人家照吃眼药，再看看人家广东男仔最么就标拍嘅时候，冬瓜西瓜哈密瓜，你系我嘅小傻瓜，晴天阴天暴雨天，爱你爱到发晒癫，红茶绿茶柠檬茶，爱你爱到蒙查查，亚啲客家老二吞挨也笑啊，祖麻要麻老虎麻。而且我的大爸妈一见此价似危唔敌，直起点而发花痴。上朝老朝自强牙，阿手握碧水同计麻，黑竹蠢竹擂茶竹，爱而爱到木独独。你讲师傅嘛？你讲阿勇有咩似到老婆啊？吓阿彪，哎呀，咁样似小燕。